第1名模林志玲，昨晚在央视春晚表演水上芭蕾，还结合高空跳水，优美身段让网友狂赞。大陆女星迪丽热巴身穿红色洋装，露出白皙美腿，优雅献唱，也是春晚一大亮点。从空中花环一跃而下跳入水中，第1名模林志玲化身水上芭蕾舞灵。从小学芭蕾舞，林志玲这次解锁水上芭蕾技能，展现优美身段，大获好评。手拉吊环更宛如出水芙蓉，网友惊艳直呼根本仙女下凡，哪里看得出林志玲已经44岁？她的工作室微博也幽默笑称，听说有人在问防水装要保密，志玲姐姐在练习期间也相当贴心，准备饮料零食，帮所有选手打气，补充体力。迪丽热巴，中国喜事，你爱我爱，爱到喜出望外。迪丽热巴一头长发，搭配红色洋装，优雅献唱，也大吸观众眼球。尤其露出一双白皙美腿，更是引来许多网友狂赞截图。迪丽热巴 vs 张艺兴，中国喜事，好一个姿态，东方的气派，国富民强，崭新时代。迪丽热巴、林志玲女神级表演嘉宾轮番演出，也被封为2019央视春晚最美画面。